上校服，这边放车。开始了吗？好，开始。行啊，这个还可以吧，还可以。也有一点点松，然后压得紧一点。哎，不要动了。你说你把拎地上，我把这个都贴一下。放到。到时候这个瓶子得留两个，留两个，好，就是两个啊。嗯，好，那万一要买机器了，你瓶子又没了，又还不了。这个其实呀，干干净净，稳定了啊啊啊啊！给人家看的啊，瓶子千万不要一最好的啊。人家搞点差一点的给人家，哎，这个是不好的啊。那好啦，你清洗了啊？啊，我清洗，我清洗。哎呀，我这样啊，我这个都给他。